椒呀，真不错。制作小鸡炖蘑菇所需要的食材有小公鸡、榛蘑、宽粉和土豆。第一步，将小公鸡剁成块，洗净备用。第二步，不粘锅中加油，下入洗净的鸡块，炒香后下入八角、花椒、切好的葱姜爆锅，将鸡块炒至两面金黄。第三步，锅中加入少许料酒、酱油、土豆切滚刀块，加入锅中，与鸡肉一起翻炒均匀后，将其转移到砂锅中，加足量水没过食材表面，小火炖煮十五分钟。第四步，炖煮十五分钟后，打开锅盖，下入泡好的榛蘑和宽粉，再加少量盐、糖、胡椒粉，盖上锅盖继续炖煮十分钟后，打开锅盖，加入切好的葱花，出锅即可。肉质鲜嫩，让您家小宝贝回味无穷的小鸡炖蘑菇就制作好了，还等什么？赶快自己在家动动手做起来吧。